Hello， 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潘，专业做白酒团购和配方，很高兴呢又和大家见面了，感谢朋友们的支持和观看。今天呢，给大家介绍一款国台的产品啊，国台最高端的一款国台龙酒。这款产品呢是现在国台市场上流通中最高端的一款产品，也是酒质最好的一个产品。就是这个面前这款国台龙酒，现在这款产品呢，市场上上马价格应该是2999，所以它定位是非常高端的酱香型白酒。这它一个外包装，包装呢非常漂亮啊，非常大气，有中国风这种感觉啊，双龙戏珠啊，两边一条龙中，这个两条龙啊，中间呢有一个双龙戏珠这种感觉。这个一箱呢是6瓶这个规格，500毫升啊，这是一个国台的龙酒。打开里面呢看一下，这它有瓶身包装，还有这个里面内包装，包装是非常大气的，和这个感觉啊，这种包装和那个茅台的15年的包装差不多。这款产品呢，国台定位啊，国台龙瓶这个定位啊，在那个市场上定位它是对标这个国台茅台那个15年的，但是呢，其实它酒质要比15年差，那也是对标飞天茅台这么一个酒质啊，酒质还没有到15年那种级别。这个龙酒呢也。很多朋友都说叫龙瓶，也有叫国台30的，就是说是30年的基酒进行一个勾调。因为国台呢1999年正儿八经的成立了公司，他收购了一个老酒厂，他3年老酒瓶也有，因为毕竟他收购了很多的酒厂，购买了很多的一些老酒。这款产品是不是30年基酒这个我也不是很清楚，但是它是有加入30年老酒精勾调的，具体比例多少这个不是很清楚啊。这个酒质是非常不错的，这个龙酒市场上认可度非常高啊，对这款产品很多朋友都非常喜欢，因为它的酒质确实好，产品呢定位也是高端的酱香型白酒，不管在包装上呢，还是在酒体上，还是它的定位上，这款产品都是非常不错的产品。在最近几年酱香型白酒市场上热度这个越来越高的情况下，国台这个龙酒也是越来越受我们这个广大的酒友的欢迎和热爱毕竟呢飞天茅台价格贵，而且呢这个有些渠道不稳定的地方，渠道不硬的地方可能会购买到一些不是正品的产品因为这种造假这个对飞天茅台来说影响也比较大这个没有合适的渠道可能对茅台来说造假比较多。但是这个龙酒呢也是一款不错的选择，因为它毕竟呢也国台呢最近的品牌知名度也非常高马上就要上市了，对不对马上要上市，然后呢也是跻身这个一线一个白酒品牌，马上就要这个非常厉害。最近的酱香型白酒市场上热度又这么高，这款龙酒呢也是非常受各位的欢迎这个价格呢也肯定比飞天茅台便宜不少，这个国台的龙瓶今天呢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这款龙瓶下期视频呢然后给大家分享一下这款产品的酒质到底是不是像我们很多朋友都说的龙酒要比飞天茅台要好喝我们那个下期视频给大家品鉴一下今天给简单的介绍一下这款国台龙瓶感谢朋友们的支持和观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